的是太夸张了。真的不敢相信，今天8个小时我都经历了些什么。早上7点就摸黑出门，因为天气预报说8点就会开始有超大暴风。不过我发现气象根本就是参考用的耶，不到8点我就已经经历了大风大雨的洗礼。好啦，但在朝山之路上溯溪的人还真的没有几个，我算是 get 这个成就了吧。前几天走过的队友也提前通知，下山路真的不好走。偏偏我们今天的天气还相当的给力，真的是大风大雨推着你必须前行啊！今天下山海拔直接是2座101的高度。下山的8个小时，我仿佛在西班牙经历了4季。晚餐必须对自己好点，来碗温暖的菠菜浓汤吧。明天的粮食也备得妥妥啦。在欧洲真的是尝试各种品牌的洋芋片，推推。